这看到了在集训之后这效果还很好。也是天赋之一啊。嗯，有用，能得分就是好的战术。是，还是给对面先进攻，太优。都是，很独特的个人能力，可是他们就会，那个罚只要罚后传，后传就是杀直线。是。有力啊，然后身体它比较壮，比较结实，它的移动和移动当中，它肯定会慢一点。嗯。手上的这种摆脱挣扎力确实强。球拉得也很高。两边对角线拉开，那确实重。是的。哎呦，针对性很强。反手反击。对，就是防守反击拉开。灵活度，节奏不像开场那么单一了。对，一开场确实单一一些。对，也是很正常的。嗯。可是他们敢起啊，起完之后形成平抽啊，是，这一拍他能压得住。哇，也是可以的，我打中后半场，嗯，只要能力强，如果你抢完抢得好，我就把球挑起来。技术，非常的优秀和突出。
开始跑是打中路，连续的下压，就是杀呀！呀，是，因为一旦通过比赛，被对手就是长时间的一个研究啊。你有很多薄弱点就能看得很明显。好，犹豫了，全力的扣杀，再来，再来，守得不错。好球，很耐心，还是把球拉起，太能摆脱了，精彩！
双方换边，比赛继续。哦，就发的太短了，没到位。还是在加力。哦，太高。机会也多一些，他手上是有变化的。两边分球，没问题，兴奋点。连续的下压，球分出，上手球。